老板，这快餐怎么卖呀13块钱一份，自助的都可以打。那我来1份吧。自己家包的哇，小毛豆酸汤鱼，特色的贵州特色酸汤鱼，炝炒土豆丝，红豆青椒红豆。贵州就是吃咸口的，外地吃甜口。烤鸭，这个看着就很香。红烧肉，哇，土猪肉烧的。红烧肉烧豆腐。天呀，豆角、点豆都可以选吗？都可以打啊。吃不完是不是还可以打呀？对，可以加，不要浪费。还有那么多，不够又来打啊，妹妹。好，谢谢。这么多菜，可下老多饭了。